正穷实际。我们今天搞个开箱测评，那这个所谓的开箱呢，是去测目前当今比较火的，据说麦当劳出了一个肉夹馍早餐套餐，这次我们特地跑到了东门全国第一家麦当劳去测评一下这个肉夹馍套餐，它的肉夹馍肉多不多，因为看到好多朋友都说它的肉夹馍肉特别少，很坑爹。我们同时还测评油条糍粑，我们吃的这家店呢是深圳分店最多的，叫阿林油条包麻糍，好不好吃呢？往下看看吧。大家好，我是首次穷实际大熊，今天来到东门第一家麦当劳，全国第一家麦当劳，全国第一家麦当劳，第一家，对，第一家麦当劳，来这里评测一下他们的金招牌肉夹馍，跟分店最多的阿林油条包麻糍，来试一下他们的油条包麻糍，看怎么样？我们一个点的是那个红的红糖黄豆味，红糖黄豆味，一个这个是抹茶味，抹茶味，好的，我们先看一下肉夹馍吧，好吧，来大熊拆箱。啊，这深圳第一家麦当劳的肉夹馍。它这个肉夹馍肉还是有点少啊，没有遍布整个馍体，但是没办法，它这个9块钱有点在生活中寸金寸土的地方。嗯，好，你想要一个肉夹馍加一个咖啡？对，我们是一杯是配咖啡，一杯是配红豆豆浆。嗯，泡面可能不太好，吃起来比较干，筋道怎么说一般般吧，我个人感觉。哦，对啊，这肉应该是鸡肉，吃起来感觉像鸡肉。外面一个普通肉夹馍，猪肉都他妈10几块一个，它这9块钱还送你一杯咖啡，一个肉夹馍比较大可能。你再看一下，拆一下另外一个，看一下它肉是不是都是均匀的呢？还是说这个有可能肉会比较多呢？好，来，哇，这个中奖，这个好多肉，哈哈。来看一下，这一个就多了，哎，这一个就多了，这还得看运气，如果是吧？对啊。哎呦，我天，你这个多少运气？哇塞，那边的肉比较多哈，看到没有？平均麦当劳，你这话太不平均了，太不平均了。豆浆就是麦当劳自己豆浆，它只是在上面加点红豆味调料，我刚刚看着它打了，它是拿跟普通豆浆去打点红豆味的调料进去，就是红豆粉是吧？好的，接下来我们来吃这个油条糍粑，第一个口味是红糖黄豆，第二个口味是抹茶，它的抹茶粉非常的劣质，油条呢炸得很酥脆，糍粑非常有弹性，这个绝对是一个高热量的炸弹，红糖黄豆味的比较好吃，不推荐大家点一些什么抹茶呀奥利奥口味的呀，要想好吃首先得抹茶粉得高级，那这样子的话成本就高了，它也不可能卖这么便宜。好了，这期我们开箱视频就